是一种体态优美、色彩艳丽的珍奇大型鸟类，身为沙劳越人所喜爱，在人们的心目中，它是战神之子、吉祥的神鸟。从朝晖到民间各个层面，总离不开犀鸟图腾的身影，于是沙劳越便被称为犀鸟之乡。山川明媚，风土奇特，人文资源富裕的沙劳越就像犀鸟般让人惊艳，又带着神秘的色彩。因此，我们制作了一系列的犀鸟传说。